大家好，在二战时期啊，日本侵略者一直在实行以战养战的策略，不断用各种手段掠夺被占领地区的财富。其中很重要的一个办法呢，就是发行所谓的军票，这等于是呢以日本军队的暴力做后盾，强制给民众打白条，只要开动机器，想印多少印多少，想抢多少抢多少。这样的军票在当时呢就已经给占领区民众带来了深重的灾难。而二战结束之后，这些军票都成了废纸。有不少民众呢，就试图起诉日本政府，但也都不了了之。那这军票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咱今儿呢就来聊聊。军票的全称啊是军用手票。出国作战的军队往往会用这种手段解决前线军人的支付和军饷问题，以避免军人把大量本国现金带出国外。甲午战争和日俄战争期间，日本军队出国作战都发行了军票。军人们呢，拿着军票可以兑换相应面值的日元纸币。不过这几场战争啊，持续的时间很短，日本发行的军票数量呢也很有限。啊，往后日军在一战的时候出兵青岛，以及战后出兵西伯利亚，也小规模的发行了军票，而且呢，很快呢就都收回了。这个时候啊，日本发行的军票仅仅是军队内部流通使用，离开军队没有任何银行认这玩意儿，根本不能当货币在民间流通。1937年，中国全面抗战爆发，情况起变化了。淞沪会战让日军所谓三个月使国府投降的迷梦彻底破灭，日本军费来源捉襟见肘。为实施以战养战的战略方针，在杭州湾登陆的日寇第十军开始呢，在上海一带试点发行一种专门在占领区使用的军票，后世称之为甲号军票。这种军票印制粗糙，连编码都没有，但日军呢，就是把它投放到民间，强制规定军票跟日元同价，其他的交易手段都严格禁止。如此一来，当地老百姓必须把金银财宝上交，换来这一堆跟废纸一样的军票，而日军呢，自然就聚敛了大量的财富。这批发行的军票面额只有300万日元，可以说是日军小试牛刀。后来抗战规模扩大，日军深陷战争泥潭，军费开支急剧增加。他们看到在上海地区发行军票敛财的这个效果，决定了推而广之。从1938年开始，日本政府先后在中国占领区印制了好几种军票，后世呢按照发行年份称之为乙丙丁戊啊这几种这个军票啊。这些军票有的是拿日本国内银行兑换券盖上了军队的戳，有的呢为了表示中日亲善，在票面上画上龙凤或者呢中国传统人物的图案。但无论如何，这些军票发行都没有准备金。对日本军方而言，这就是以武力担保的白条，只要有印钞纸和图版，那你想怎么印就怎么印。所有军票上都印着非常严厉的警示文字，比如违反使用条例、严惩不贷等等。而且日本政府规定军票不能自由兑换别的货币，这就意味着日本军方可以肆意收集民间财富，付出的仅仅是白条。就这样，日军靠着大量发行军票聚敛了巨额财富。根据统计，从37年到39年，短短两年，日本发行的军票面值达到34亿日元。而1937年，日本的军费开支才14亿日元。如果没有这些军票，日本想要以战养战，那是绝对不可能的事。41年，日本发动太平洋战争之后，由于战线更长了，需要的军费比过去更多，自然呢，他们就更依赖于用军票在占领区掠夺财富。不论在香港、印度尼西亚、新加坡还是菲律宾，日本占领军都发行了大量的军票。运作方式呢，和他们在中国占领区非常的类似，只不过呢，这些军票上写着兑换货币是港币、印尼荷兰盾、缅甸卢比，甚至美元。当然了，占领区的民众必须拿家里有真正价值的货币去换如同废纸的军票，否则就会被日本占领军严刑拷打，甚至丢掉性命。至于这个货币和军票的兑换比例，则完全根据日本占领当局的需要来制定。以香港为例，一开始日本占领当局规定军票和港币1:2兑换，到了1942年7月，规定呢汇率是1:4，到了1943年，则完全禁止了港币流通，居民必须把全部的港币兑换成军票。日军拿着用军票换来的港币去蒲占澳门购买军需品，而普通老百姓拿着如废纸一样的军票，生活陷入水深火热之中。你比如说大米，一开始一斤大米17张军票，后来涨到300张。如果完全用军票在市场上交易，普通百姓的生活根本难以为继。于是，在日军占领后期，香港黑市横行，民众生活一度恢复到了以物易物的状态。而为了得到一点点的活命物资，抢劫杀人等案件时有发生，造成这一切的就是日本占领军的军票制度。45年，日本无条件投降，
但对于日战区的民众来说，并不意味着苦难的结束。他们在战争时期被迫把家里几乎全部财产都换成了一钱不值的军票，而战后这军票怎么换回来是个大大的问题。事实上呢，早在1945年的6月，当日本败局已定，英国准备重返日本占领的东南亚殖民地，并且呢制定接收细则的时候，就已经预见到了这种情况。而英国采取的办法是先让当地人承受一部分苦难，日后慢慢追讨，也就意味着日本投降之后，立刻宣布军票作废，并恢复港币流通，而港人持有的军票却不能立刻兑换成港币。战后的国际形势啊，几年之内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到了1950年代，随着冷战愈演愈烈，日本和英美呢签署旧金山合约，日本结束了盟军占领区，获得了正常国家地位。从此之后，战胜的盟军不能强制日本进行战争赔偿，而这呢也让手里持有军票的占领区民众彻底丧失了通过国家让日本赔偿损失的希望。因此啊，从1960年代开始，陆续有东南亚和香港地区的民众自发团结，形成民间组织，希望日本政府就军票一事进行赔偿。菲律宾民间成立的团体搜集流落民间的日本军票，并且呢，在1967年起诉日本政府，希望获得赔偿。但当时的日本政府呢，以菲律宾政府已经签署了旧金山合约为由，拒绝了这样的赔偿要求。和菲律宾相比，香港民众被日本军票荼毒得更加厉害，而他们成立的民间团体对日本政府的诉讼从来没有停止过。1968年，他们成立了一个名叫香港索赔协会的民间组织，持续要求日本政府兑换军票，为自己的财产损失负责。当时仅登记在册的协会家庭就有3500多个，持有的军票面值是5.4亿日元。考虑到通货膨胀的因素，这些军票现如今的票面价值已经接近100亿日元，而香港索赔协会要求按照1:200的比例把这些军票兑换成港币。面对这个香港民间团体的索赔要求，日本政府再一次选择了拒绝赔偿。一则香港是归英国统治，而英国是旧金山合约签署国，合约签订之后就不存在任何赔偿问题了。二则呢，当时发行军票的银行经过了战后的拆分重组，现如今已不复存在，没有赔偿主体，自然也就没有赔偿责任。最后呢，日本战后并没有针对个人的赔偿法，所以虽然日本承认当时的军票给香港民众带来了巨大的痛苦，但赔偿一事儿就一直扯皮，一直到现在还是这个态度。如果不出意外的话，香港民众因为军票受到的损失并无赔偿的可能。很多香港老人财产在当年化为乌有，后来郁郁而终，也没有能看到财产被赔偿的那一天。香港的军票赔偿是二战日本遗留问题的一个缩影，往深了讲，这其实呢也证明了日本二战所谓的大东亚共荣圈就是纯粹靠暴力掠夺民众才得以维持。这样的秩序不管表面上说的是多么的好听，终究会给几代人造成永久的伤痕，可谓啊是拔个鸭绿至极。好了啊，关于二战日本军票的故事，咱今儿呢就聊这么多，谢谢大家。